一键三连。就是，哎呀，很感谢大家。我们刚才在背后还在讲，哎呀，我们没有想过能够在这样好的场地里面开这样的拼盘演出。就是谢谢前区的朋友们，好吧？就是明显感觉你们要高贵很多，多了40块钱的高贵啊。后区的朋友，谢谢。努点力好吧啊！怎么40块钱就把你们隔绝到这么远去了啊？我就不能近眼看看你们吗？然后呢，可能有些是新观众觉得我在干啥，所以我还是想照例科普一下，就是想问一下，有哪些小伙伴您是第一次来看我们线下演出的？辛苦您举下手可以吗？我们先看一下，辛苦灯光老师帮我开一下灯，我想看，我操，这么多呀！哎，怎么后期还有一个小朋友在那儿开心的写作业吗？啊，哎，两边是家长吗？哎，怎么家长哇，四个人带了一个小孩过来，你也是小孩，你挺装的，你也是小孩，哎，这个小朋友，我的天哪，我们那个演出上面应该有写那个，就是不建议18岁以下的人是观看，有18岁的，哦，没有了，小朋友大概多大年龄？啥？7岁，你知不知道待会儿有个演员是一个英语老师？他可能会讲一些英语语法的段子，我的家长心也挺大呀、啊，我就担心那会儿有哪个梗小朋友听懂了，你们没听懂。好，给你们关灯。哎，一起的吗？两位是？您是做什么工作的？房地产，在哪家公司呢？保利。感觉都是你们买不起的房产，就身边的观众。哥哥的眼神一下就骄傲自豪了起来。您是房地产具体哪一个啊？设计啊？那找你买房也打不了折对吧？可以打吗？大概什么优惠呢？但我细想了一下，我们他妈也买不起房啊，给我打什么？哎，大概能够打到多少折？说不定有潜在客户。一个点啊，相当于直接能够打9折，我可以这样理解吗？感觉后面的观众眼睁睁，我操，9折呀！挺好，希望您能够享受今天晚上演出。您以前有看过我们的演出吗？没在线下看过，那长期在线上白嫖。多花40，以前你也没买过票啊？你在线上一般看谁的？就是或者看什么视频？看我的。就长期白嫖我的视频，然后为什么前段时间我的专场没有来看呢？因为啥？因为贵，我操！你个保利房地产，哎，你花了200买这个票，我前面的专场有180的票，你知道吗？对，这个性价比，你啥意思？我告诉你，你做不了销售是有原因的，你就设计啊。我会于4月26号在上海带来我的个人专场《浩浩荡荡》，将会有70多分钟的原创段子。现在还有余票，大家可以登录大麦网搜索假号，或者登录票星球 APP 搜索假号购票，点个赞再走，点个赞再走，点个赞再走，点个赞。点个赞再走，不要走，点个赞再走。